老王，今天我们来到哪里？对，今天我们就来到大家所谓的鬼城城市森林城市。所以这个地方其实你觉得像鬼城吗？这边哪里有像鬼城哦？这边还有开了 Speedmart 来点奶，什么都有哎，吃的也有，非常好吃。真的嘞。然后今天我们来看一款1+2房，是非常适合外国人，如果想要带可能稍微有1家大小的，可以来参考的一个房型。对，地点就在森林城市，走，我们去看。一个单位1+2房56到59平方米，然后 square feet 就是大概是600多方尺啊，所以的话这一个房型的话是非常适合，如果你正在想要办2家的，或者是想要来这边啊当做是 weekend home 的，你都可以考虑这间屋子。OK， 现在你看它的户型，你看美嘞，海景嘞。这个方向是朝东。然后一眼望过去就可以看到一望无际的海景，下面那一些一小栋一小栋的是我们的别墅，采光非常好。OK， 所以你来到这边的话，你的疲劳跟你的劳累都是直接会不见掉的。OK， 看一下它的主人，他的房间，来我们看一下，床头可以这样子摆哦。然后它的房间的那个户型也不会说很小，然后你放一个 king size 跟 queen size 都是 OK 的。OK， 来，我们就看它的另外一间房间。所以它这一边进来的时候，一进门它小房就是这一边小房，所以这间小房就是可以拿来当做是working station， 或者是工作，或者是阅读房，或者是小房都 OK。然后呢，这一间单位呢，它也是会有附送上下厨，然后抽油烟机，然后还有洗手盆这些东西都会有附送在里面，还有一点点家私厨。然后这一边它还有多一间小房，这个小房呢是可以放得下一个单人床的，所以如果有带长辈来，就是照顾小孩的这个房间就可以让长辈睡然后它外面还有一个洗手台然后才到里面的淋浴间跟厕所。厕所它也是有干湿分离啦。所以它这一个的话呢，这一个房型它现在的售价是大概是600多马币而已，所以非常划算。想要办2家的你，还有要看森林城市的实际单位，可以联系我们。我是轩一，我是老王，我是卖房老王，不是隔壁老王。加油兄弟，加油兄弟！